由于他家警报一直响，邻居受不了便报了警。女警看着女人消除了警报，本打算就此离开，却不料警报又响了。多年从警的直觉让他觉得有点不对，赶紧检查了报警信息，触发位置在楼下卧室。女警心怀警惕前去查看，在卧室里发现一个冰柜，她猛地将冰柜打开，这才松了口气，里面没有想象中的尸体。她又打量了一下房间，这才发现触发警报的原因，原来有个触点松了。她刚将触点装好，下一秒触点却被拽掉了。也就在此时，墙内隐约传出敲击声。So tell me, where is your husband? Got movement. What? He's still alive? I mean, great. Why don't you start by telling me how exactly your husband got behind that wall? 原来女人跟丈夫正闹离婚，抱着不吃亏的心理，丈夫开始分家产，自己买的通通带走，这可把女人逼急了，头脑一热竟想灭口，随后把丈夫封在了墙里。万万没想到丈夫命大，于是一直拽警报线，没想到真的得救了，这下也不用分家产了。女人收拾收拾净身出户，下半辈子就住牢房吧。